我告诉你，我现在没有心情听他们什么狗屁浪漫爱情故事，我现在就想搞钱，光羡慕人家有什么用？我们要自己行动起来，要变得比他们更有钱。豪哥，您说的是，只要有脑子，眼睛够准，胆子够足，就没有发不了的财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没有心情听他们什么狗屁浪漫爱情故事，我现在就想搞钱，光羡慕人家有什么用？我们要自己行动起来，要变得比他们更有钱。豪哥，您说的是，只要有脑子，眼睛够准，胆子够足，就没有发不了的财。